其实，如果不是乌克丽丽的关系呢，我想我们根本不会认识，又或者根本不会见面吧。在这几年呢，我自己有一些机会可以到各个地方去演出，去和各个地方的亲友交流。每次到了不同的地方，认识不同的朋友的时候啊。我心里面都有一个很奇妙的感觉，就是那是一种多么难得、多么可贵的缘分啊，会让我们相隔千百里、那么远、那么远的人，本来我们都毫无关联、那么不可能聚在一起的人，因为音乐，因为乌克丽丽这个小乐器，让我们聚在。这样的一个空间，在这样一个时间里面交汇，而我们抛弃了年龄，我们抛弃了性别，我们抛弃了各自的其他想法和立场，而我们所专注在这上面的就是音乐，还有乌克丽丽这个乐器。但是每一次呢，我其实也很清楚的知道。这并不是因为我自己有多大的能耐，可以让人们聚在这里。我自己很清楚的知道，自己其实只是一个，我觉得自己只是一个桥梁的角色吧。就说，人跟人之间其实彼此的灵魂和心理是有可能相通的。但是因为现实的隔阂，让我们忽略了这个人跟人之间可以相通的一种感知能力。可是有一些事情可以把这些串联起来，音乐是其中一项。那乌克丽丽这个乐器呢，之所以适合现代人，并不在于它多么的绚丽，或是在于它多么的丰富。反而在于它非常的淳朴与简单，它甚至只有4条弦和2个8度左右的音域，要说和声，要说和弦，它也并不完整。所以我每一次在自己表演的时候，我很清楚的事情是，我做的其实是一个引导，或是说我是一个诱饵。我希望的事情是，大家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媒介呢，把原本忘记的那份感受，再一次把它提起来。在表演的时候啊，我很喜欢使用一些可以唤起共同记忆、可以唤起共鸣的歌曲。那我最喜欢的状况是看到所有的人呢都跟着这个乌克丽丽的弹奏一起来哼唱这些歌曲，或者一起来摇摆着身体，或者一起来拍舞着双手。
那我其实不介意这样子的状况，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这样子是表演被打扰或是表演被干涉，但我觉得这样子是我很喜欢的一个情形，因为这个就是我和在场的所有人一起完成了一次表演。大家来看我的表演之外呢，也参与了我的表演，而我们一起完成了这一首我和大家都喜欢而且有记忆的歌曲。这个是我觉得在表演的形式里面我个人非常期待的一个环节。对于这样子的感觉来说呢，我自己其实很珍惜每一次的演出机会，不管它是一个个人的音乐会，或者是一个嘉年华的短暂的表演，我都非常的珍惜。而在这里面，我更期待的也是跟每个地方平常只能在网络上看到，或是只能在网络上见面的亲友，实地的一起合作。不管我和你，不管你和我，我们之间有什么比如说谁弹得比较好，或是说谁比较喜欢、比较擅长什么，我觉得这都不是那么重要的事情。而我更想要得到的是，在我们两个都弹乌克丽丽的时候，有什么是我们可以一起做，然后在今天呈现给大家，同时也让我们自己得到一种很好的享受。所以每一次可以跟琴友合作呢，都是非常开心的事情，那就是一种用音乐跟朋友交流的感觉，是我一直努力想要去促成跟达到的事情。所以乌克丽丽带给我的生命来说，我真的觉得它很奇妙，因为我一直遇见更多新的朋友，我一直认识更多音乐上面的同好，我一直认识更多不同的人，看见更多不同的事情，这让我的生命的风景更加的精彩。而我也很期待呢，我们成为彼此生命当中精彩风景的那难忘的一部分。